题，好，哭字，还哭的声音，真的要带哭腔，哭哭，好，叹息，要把声音叹下来，叹息着，谁又被伤了心，却还不清醒，清醒一点，这个声音要出来啊，一定不是我，至少我很冷静，可是泪水，可是泪水，就连泪水，这两个音要轻，也都不相信，听，四面八方的听，听海哭的声音，好，指着这片海说，声音探下来，这片海未免也太多情，悲泣，悲泣，悲泣是什么感觉？一边哭一边伤心，悲泣到天明。写封信给我，就当最后。